来看到讲，这个国中哦是成立了一个小白基金会，因主要目的是要帮助一只伫这十年前哦，因为讲这子宫哦外露受伤的狗啊，怎啊即马这只狗啊身体是好啊，但是说是来破病哦，做这后来学生就发起了募款活动，要帮这只狗啊来减肥哦。外面上的这只狗啊，就是国立溪湖高中的好狗小白，今年已经是十岁啊。小白去兽医来检查，发现讲伊的心脏去油来包掉咧，伤大颗需要减肥，所以溪湖高中的学生就发起募款的活动，要买减肥的饲料来帮这小白减肥。溪湖高中的学生表示，八年前这只流浪狗小白伫学校门口口去发现，因为讲子宫受伤落伫外口，去互同学发现，都该带去医治，并且收养伫这溪湖高中。从此，小白都甲溪湖高中结下这缘分。我本来就很喜欢流浪动物，所以我看到小狗，也许如果我身上有钱，可能会买东西给它吃，或者是如果我身上刚好有食物，就会给它这样。是。这种感觉就很像在服务那种老弱残疾，像服务自己的家人一样，像爸爸妈妈那种。对，跟小白有什么特殊的情感？一开始就是刚好是社监有提到说，就是有没有同学自愿要就是喂小白这样，然后因为我本来就很喜欢，所以就投入这样。那你觉得他在学校带给你怎样？学校，因为有时候我有心事也找不到人讲，所以有时候我就会跟小白讲。嗯。然后我觉得他是个，虽然他不会回答我，他也不会给我任何意见，可是觉得他陪着我的感觉就是很像家人那样。另外一名学生表示，三四年前小白感染到心丝虫病。学生也阁因此来成立小白基金会，发动募款为小白来医治。但是即卖小白身体健康是愈来愈歹，希望当透过募款帮小白来买进口减肥饲料来保养身体。每一工我拢会半工陪小白来运动。每一届若是有心事无人头顾时阵，有一寡学生对甲这小白来讲，嘛可见小白伫这校园内底已经是大家一份子啊。西湖高中以流浪狗。小白的故事呢，在学校已经八年了。同学们，他们发挥了爱心，自己组成小白基金会，募款来饲养小白，来帮他治病。同学们这种精神的表现呢，正展示了呢我们在课堂以外的生命教育，对生命的尊重，对于我们人类以及呢动物呢同样的尊重。我们对同学们的表现呢表示肯定，我们也希望这种大爱的精神能够推广到每一个人。溪湖高中校长林苏龙表示，因为学生爱心成立了小白基金会，也发起了募款这个活动。仔仔表示讲，溪湖高中学生唔那是会向读册，连这爱心嘛是拢无输人诶。中央新闻由黄婉陈雨婷溪湖报道。